注意看你还不慎跌入水中，围观群众很多却只能哀叹连连。此时一个失去双臂的小伙狂奔而来，低头放下背包，接着纵身一跃跳入水中，奋力地向女孩游去。其实小伙是个阴残退伍的士兵，为了不给部队添麻烦主动退伍。此时桥上的群众也拿出相机记录这一英雄壮举。女孩揽着小伙的脖子一路向岸边游去，上岸后小伙只说了一句话，赶紧回家洗个热水澡吧，别着凉了。说完就要转身离开，女孩大声地问他的名字，但小伙没有回复，径直离开了。这样的意志品质值得我们动动小手为英雄点赞。透过报纸报道，女孩找到了小伙的家。起初小伙并没有认出女孩。没认错，你们这儿不是华山路30号吗？对啊，我找的就是你，我就是那天在水里面扑腾的那个。哦，小伙把女孩请进家中，可以看出家境并不好。闲谈中得知小伙现在依靠写作谋生，这让女孩更觉得无地自容。你真厉害，和你比起来我太差劲了，好手好脚的什么也不会。哪里啊，你不是挺好的吗？今后啊，我要向你好好学习，好好工作，好好生活。两人相谈甚欢，临走前女孩再次感谢小伙的救命之恩。谢谢你救了我的命。应该的，其实换了谁都会跳下去救你的。那可不一定，你真是个好人。说着女孩留下电话号码，大家猜两人有可能在一起吗？